留别王维，孟浩然。寂寂静何待，朝朝空自归。欲寻芳草去，惜与故人违。当路谁相甲，知音是所惜。只应守寂寞，还眼故园扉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这样寂寞还等待着什么？天天都是怀着失望而归。我想寻找幽静山林隐去，又可惜要与老朋友分离。当权者有谁能够援引我？知音在世间实在是稀微。只应该守寂寞了此一生，关闭上柴门与人世隔离。再读一遍，留别王维。寂寂静何待，朝朝空自归。欲寻芳草去，惜与故人违。当路谁相甲，知音是所惜。只应守寂寞，还眼故园扉。